嗨，大家好，早上6:30，天都还没有亮完，我也还没睡饱啊。我今天要带大家来看空无一人的安平老街。没啦，我没有那么坏，只是老街里有一家玩具摊一大早就开始摆摊了，包准会勾起叔叔阿姨们的回忆，赶快带大家来看一下。这里是 Teen Toy， 桌上满满的机器人，每只至少都有20年以上的历史，而玩具的主人吕大哥每天帮玩具保养上油，让机器人每一只看起来都跟新的一样，然后像这样一只一只摆好，直到8点开店。听透一下，在安平已经摆摊超过6年了，而这样每天的例行公事几乎没有间断过。而吕大哥的吕大哥哥，就是他哥啦，则于固定假日在另一头摆摊支援，希望能唤起更多人的儿时回忆。在60、70年代，因为台湾很多外销的果汁，那包装都是用马口铁。马口铁，因为马口铁它是镀锌的铁皮，但是有很多就是印刷，就是有些瑕疵品，它就当作废料。你不要的废料，然后再度加工，然后做成另外一面再加工，就变作另外一种的玩具，就是铁皮玩具。说真的啊，你现在所看到的每一只玩具年纪都比我大，你看还有魔鬼终结者啊，每一只都超有特色的。其中我最爱的是这种拟真人脸的铁皮玩具，你看长这样子，我觉得这非常的酷。依照惯例啊，像这样的老店通常都会有一只镇店之宝，而吕大哥拿出这一只骑脚踏车的小男孩就是 Teen Toy 的镇店之宝。他是因为吴念真的一支广告片上面就是有出现这个画面啊，所以造成市面上大家就疯狂收集料。在1960年代，那时候是铁皮玩具比最兴盛的时候，那时候就有这种造型，但是它的结构是一样，但是上面其实有各种不同。因为我看过有虎面具，就是日本的摔角前人，那是卡通人物啊，但我们台湾就是比较流行这一款。看完这么多玩具之后，吕大哥说他很欢迎大家来和他聊铁皮玩具，他有说不完的故事想和大家分享，甚至有藏着一些约50年前的老古董等着你来见识。下次走进安平老街，也许你可以留意一下，就是这两家摆着铁皮玩具的摊子，花个几十分钟和吕大哥聊聊天，感受一下铁皮玩具迷人的魅力吧。